来，我看一下，什么鸟生出来了？在地上吗？在这边。看一下。哎，还真的呢。你看哦。它还会动吗？对啊，你看它有在动啊。它在动哦。哪里呀？小鸟，对啊。不要去动它。它有。上次都没有生出来呢。对啊。可是它怎么好像也不太会动？它有动啊。有啦，是有动啦。上次你们回来哎。然后他们都在那边跟阿嬷讲说要吃什么东西怎么样的，然后还在那边看这菜，觉得菜太少又什么，结果我知道，阿嬷有跟我讲。结果那个